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发生了哪些事。6月10号端午节当天早上10点左右，市长谢国良和立委林佩祥在交通部公路总局人员陪同下，特地一起到北林路山崩路段视察抢通路段的情况。由于在工程人员全力抢通下，所有的落石已经清运完毕，标志标线也临时划设完成，更做好24小时监控路段的准备，因此市长谢国良和立委林佩祥希望可以有提早通车的机会。认真，然后天后也很帮忙，所以今天顺利的来勘察。那也谢谢我们公路总局陈局长今天在现场。等一下交通部李部长过来，我们预计还是可能明天准时的通车。可是现在的路况其实已经应该是稳定了哈，所以如果争取一下，等一下跟部长争取一下，今天下午通车也是一个可行的方案。那总之要在这个用路人通行都完全没有任何安全疑虑下，我们才予以通车。佩祥请代表交通委员会给我们交通部最高的肯定。毕竟来说，发生这么大的坍方，能够在一个礼拜之内，然后也是谢谢天公作美了，可以让我们可以预期的，可以在时间之内，然后完成通车。那刚刚也跟着我们局长在第一线聊过，有机会的话，今天看部长跟市长最后面的裁决，是有机会在今天下午完成通车的。不过无论如何，403的大地震造成全台湾有关公路上面的边坡的深层的伤害，其实我还会再建请交通部针对这方面的补救跟这方面的检视要再严格一点。毕竟来讲，一旦如果出现事故，都会是对民众很麻烦的大事，所以这件事情不能轻视，不能等闲待之。而交通部长李孟彦也在早上十点多抵达北林路山崩现场，在听完工程人员简报后，也和市长谢国良和立委林佩祥到现场勘查，在确认工程人员做好清运落实以及相关标志标线划设和后续监测山壁及路况的准备工作后，宣布原定6月11号通车的北林路段提早到6月10号下午2点限速通车，也有助于纾解端午节返回工作岗位的车潮。今天来现地哈，那么了解整个崩塌的一个清理抢修的状况。好，那也感谢市长还有林委员哈，那么也亲自的来关心。那目前整个抢通的这个状况，清理土石的状况进度很顺利哈。那包括路面的铺面也已经在昨天重铺哈，所以我们预估可以比原来预期的是在明天这个通车提早一天哈。那在今天的下午两点，我们就会先开放通行。那不过因为它有保留了一个6米的这个缓冲带哈，所以呢整个路幅的宽度会稍微的稍减，所以这边的速线也要维持这个25公里时速的速线哈。那请用路人大家经过这一段的时候，那也注意速线，那也我们也会有相关的人员来随时的监控整个状况做应变。好，那也希望今天的通行之后，那后续也会有一个永久性的坡面的保护的工程，那来持续的来进行。好，以上谢谢。所以部长，这也是因应这个端午连假收假，希望让这个车流可以更顺畅。是，我们等于比原来预期提早一天，那在今天的下午两点来通行，那希望也对于纾解这个返乡的车流有所帮助。交通部长李孟彦也特地带来大西瓜慰劳工作人员的辛苦，大家一起吃下西瓜庆祝北林路山崩路段提早抢通。交通部公路总局也提醒驾驶人，经过北林路这段抢通路段时，请依照指示速线通行。记者吴俊松机动报道。枪声响起，龙舟选手们齐心合作，卖力向前滑。受到新冠肺炎疫情影响，暌违4年的基隆端午龙舟比赛，今年再度在八斗子渔港恢复举办。包括市长谢国良、立委林佩祥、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秘书，以及市政府局处首长、区长和市议员何淑平、施伟正以及秦真、陈明健、基隆区渔会理事长和总干事等人都亲自到现场为选手们加油打气。
我们的龙舟比赛，基隆市的是全国唯一的海上龙舟竞赛，我们为自己掌声鼓励一下好不好？结合渔港风光民间推动，奠定了良好的基础。这个就是我们龙舟比赛不同于其他县市具地方特色及挑战性的传统民俗活动。今年是告别疫情后回违四年，首度回到八斗子渔港再办理传统的龙舟比赛。在这边要感谢所有筹备的工作人员，因为你们的细心规划与准备，让我们这一次一共分为公开男子组、公开女子组、市府机关组、多元体验组20队队伍报名参加。祝福所有参赛的队伍同场竞技，交流同乐。而我记得四年前我还在市议会的时候，那时候议会有派出一个队伍，那我们不幸就在第一轮就被当年的冠军环保局给干掉了，我记忆很清楚。那我今年看到这个队伍从比四年前来的多之外，而且看到这个正兵校友队可能都是那汉少家后，所以说我期待说这次今天这个龙舟比赛会有一个龙争虎斗。那环保局有没有信心？有。太小声了吧，有没有信心？有。好，那我们期待今天这次的比赛能够是龙争虎斗，精彩可期，也是祝我们今天所有的嘉宾身体健康，端午安康。我想啊，天气这么热哈，大家都很期待下水了，对不对？对。有没有信心？有。有哈。好，那长话短说，在这里祝福各位端午佳节愉快，然后在今天都能够勇夺锦旗。基隆市体育会理事长郑锦洲更希望明年能够恢复端午节在基隆港举办龙舟比赛的盛况。我们重新恢复龙舟赛，所以我们希望啊，跟市长报告，明年的话恢复以前到基隆港去划，因为以前只到华子，现在可以从火车方向。火车站的方向滑到我们东岸的广场那边哦，250公尺是够了，而且可以吸引很多人潮。以前体会在办，连续办12年，每次都70队、75队以上，因为那个时候可以去向我们商业会，可以向商家筹募啊，我们广告牌，请吉永所有的转播时候都把商家的广告照出来，所以说我们来双赢，也希望在我们市场配合支持之下，明年我们龙舟能回到基隆港办理。谢谢。主办单位搭配嘉年华活动，除了在岸上由各机关单位设摊举办各项有奖征答闯关摊位之外，市政府教育处和民政处也合作委托承办单位基隆卡米诺在岸置中心举办 DIY 箱包以及50粒弹等各项亲子活动，让爸爸妈妈和小朋友们都有冷气吹，不受高温所苦，温馨热闹。基隆市政府民政处和跟教育处携手合作，也不但恢复了海上龙舟赛，民政处呢跟在这龙舟赛的县长安排在岸置中心呢，有个室内给小朋友来过端午迎仲夏的一个活动，包括制作香包，把传统制作香包用我们的这个传统的这种药茶来制作成香包，可以趋吉避凶以外，还有体验50粒弹。然后还有粽子啊，包粽子这相关的活动，让小朋友可以在我们室内有冷气，然后不会到大太阳，然后来过这个所谓礼俗的啊端午节的活动。而在经过各组激烈的龙舟比赛后，最受瞩目的公开男子组由原来那么厉害队拿下冠军，亚军则是由原动力之麻辣小婷获得，公开女子组冠军同样由原来那么厉害队夺下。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我想要玩 SUP 体验营。哇，有没有现场朋友也想要玩 SUP 体验营的？市长谢国良跟立委林佩祥、产发处处长林鼎超和蔡富宁科长一起来宣传基隆的潮境海湾节。今年首度规划了帆船摄影比赛、遥控帆船亲子营和帆船体验营，还有 SUP 和独木舟等多元体验活动，
邀请全国各地的民众和基隆海洋来一场美丽的夏日约会。那这一次的活动非常的丰富，有基隆屿的绕岛比赛，也有这个帆船的摄影比赛，有各式各样的活动，也有餐车市集，然后呢也有玩 SUP， 我自己就想要玩 SUP， 然后也有更多的一些不一样的这个活动正在举办，所以非常欢迎所有的好朋友在6月22、23可以到基隆来玩我们的潮境海湾节。这个很会挑耶，直接我去带你的小朋友去玩。小朋友现在听说3岁而已，对不对？我跟你说3岁也可以玩。我去年参加我们海湾节的活动在碧沙渔港，那我个人是觉得我个人是非常的开心。那另外一方面，我也蛮期待说那个时候给自己，那时候立法院差不多七月中旬总算要放假了，那时候希望说可以多带带孩子，多带带家人到潮境公园走一走，然后吃个东西，然后在碧沙渔港陪小朋友这样子。那会希望说快看到所有我们基隆的好朋友，甚至全台湾的好朋友一起过来基隆。其中第20届的台流杯国际帆船赛也将在6月23号上午11点举办基隆屿绕岛赛，民众可报名观赛船欣赏赛事之外，也可以拍下美丽的帆船，参加摄影比赛，和家人共度精彩的夏天。想要了解更多的活动详情跟报名资讯，可关注潮享山海基隆粉丝团以及潮境海湾节官网。记者黄振声、陈淑平，基隆报道。8个人一组登上龙舟板，由海大教练担任舵手。这场龙舟板趣味竞赛热闹滚滚，吸引400多位学生参加体验海洋，也学习安全玩水的观念。哎，你刚刚有下去滑吗？有。会不会很累？不会。不会哦。啊，你觉得好玩的地方在哪里？可以形容一下吗？就是会摇摇晃晃的，会就是感觉会掉下去的感觉，然后摇摇晃晃就感觉很不错。但是他们都有宣导一些安全观念，对不对？对。例如呢？就是要注意安全。然后你们有穿什么？救生衣。很难得会有这种机会可以滑。乐融有爱，很喜欢水上活动。喜欢。啊，你会游泳吗？不会。大会报告。但是动物爱组仁爱国小。这个活动，刚教练是不是都有讲一些安全观念？对。龙舟对我们小朋友来讲太大的沙了，这龙板舟对我们来讲，这个 size 刚刚好，小朋友都玩得开不开心？开心。大人也玩得很开心哦，大家端午节快乐！端午节快乐。还有这个移动式的组装水池戏水体验区，同学们开心的泡在水里打水仗。这边好不好玩？好玩，好玩，太好玩了。这边好不好玩？好玩。这是什么啊？游泳池。国家海洋日，基隆赞。呼应国家海洋日，基隆市政府教育处携手海洋大学办理这场多元的基隆水域体验活动和安全观念宣导，让大小朋友一起来亲近海洋，拥抱海洋。我们基隆市政府教育处还有跟海洋大学呢，因应国家海洋日的这一个活动，然后办了很多水域的体验，然后包含有独木舟，然后还有海上溜滑梯等等。那今天有非常多的小朋友参加，国中国小都有来参加比赛，那大概也有400多人。那希望借由这样的一个活动，让小朋友可以更亲海爱海，但更重要就是要注意安全，然后在安全的前提下，然后可以在跟水域的部分更多的认识跟了解。那其实我们为什么会设置这样的一个活动？最主要是因为我们基隆市是一个海港城市，那我们觉得海港城市的海港的小孩应该有他的城市意象。那我觉得在学生里面的城市意象就是海洋。那我们透过这个趣味的这个龙舟板竞赛，让他能够亲近海洋，能够热爱海洋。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教导他这个一定要穿着救生衣，所以这就是安全概念的建构。第二个，他在海上面的时候遇到危险的时候，遇到状况的时候，他有一些载具可以去承载他，可以让他能够顺利海到岸上。那再加上一些娱乐的效果，所以让他能够更快速的了解到对于海洋的一个感受。
哦，大概是这样。那这个部分我们结合了教育处的很多的专案，那我们把这个国中小跟高中生全部一起加入在这个里面，哦，那我们把它做这一个系列的赛事。那今天刚好是6月8号，也是我们台湾的国家海洋日，我们就结合国家海洋日来去推展，那打造我们基隆的一个海洋的城市印象特色。市府教育处透过趣味的水上体验活动，让基隆的孩子从小就能亲近海洋，并且透过水域安全宣导，让大家都能享受这安全的海洋活动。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本席在这里宣布，如果都两级嘛，那执行表决。就是这场6月5号的市议会一读会上的表决，至今在基隆市议会仍然余波荡漾。当天市议会联席审查会审查市政府官销处编列的 KOL 原创自媒体综艺性频道以及网络串流平台等相关300万元预算时，国民党籍议员支持，民进党籍议员质疑，因此在讨论50分钟左右仍然没有共识下，审查会主席何淑平决定依照规定采取表决方式。虽然蓝绿双方分别有无党籍以及亲民党籍市议员支持，但是最后结果仍然以9票比6票通过预算，不过也遭到反对就这样通过预算的议员郑文婷等人批评，感到非常遗憾。过去其实我们从19届到现在，我们还没有遇过说主席不让人家发言或不让处长回复这样的一个状况，然后就直接表决，所以我们对那一天的状况是表示非常的一个遗憾。那这笔经费到现在为止其实始终说不清楚，讲不明白到底为什么有什么样的必要性必须要编这一笔300万的这个网红的这个预算。那我们也希望说在大会的时候这个市长能够再对这个部分做一个说明，我觉得这个毕竟是市府的一个政策，那他应该要说清楚讲明白。就是现场主席直接才是要直接进覆表决这件事情，我自己是感到格外的惊讶。过去我很肯定在第19届议会从来没有发生过在议读会就直接进覆表决的状况，因为我们都知道联席审查会跟议读会时期就是应该要做完善的讨论，这个讨论并不是为了政党，也不是为了在野党，而是为了看守市民的纳税钱跟荷包。新市府要做新政策，我相信大家都会支持，可是对于预算的审查以及我自己作为议员的责任，不该是在事实讨论不充足、市府说明语焉不详情况底下直接通过预算，这个对谁最不好？这个对市府以及对议员的议事讨论以及对于人民之间都更不好。不过联席审查会主席何淑平澄清，当时已经让在场所有议员都多次发言表达意见，也有请官销处代理处长回答，由于支持和质疑双方议员僵持不下，他身为主席依照议事规定和程序采用表决没有问题，况且当天国民党籍议员只有5个人，只靠国民党议员是不可能过关的。那天总共有15个人20-30次的发言，那有的议员甚至超过3次，然后市府也有充分的一个回答，然后双方也有都有充分的讨论。那基于审查会不应该是每一条都要提送大会，那基于这个议事效率，那身为主席必须要有取舍，那主席在主持这个会议必须中立，那目前这个国民党在议会的席次也不是最多数，那当时表决的时候国民党籍的议员也在场也只有5席，那表示其他无党籍也支持，怎么可以说主席是强渡关山呢？6月5号主席针对370万的财事，我觉得他是按照议会来联合审议制的，照最后面两党多党都有意见的话，他只好采取说表决的方式，当然是少数服从多数嘛，多数尊重少数嘛，议会本来就联合审议制，不是几个人讲的就算了。就像我们民意代表包括里长，他选举的时候包含名片，还有他的文宣、他的广告牌，甚至广告车、扇子、面子都有写上他的姓名，重点他要宣传，那何况是一个市的市长，他当然上任以后就需要他很多的宣传。
我们编的还少的，不像那其他县市一个大活动就透过三台的，那个都是算秒的，那个都是他的淌血的，一下子编了几千万的在那边广告，何况我们只有区区的几百万而已，我想这个是合理的。虽然表决通过这笔预算，却仍然余波荡漾。关心议会监督市政建设的民众，也可以上基隆市议会网站查询当天直播录影的这场审查预算的过程，了解整件事情的始末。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想知道基隆市政府各单位正在推动哪些重要政策、大型活动或是社会福利措施吗？关心市政自会来节目特别邀请了产官学界来讨论各项政策最新发展，也欢迎民众表达意见，让市民可以快速掌握基隆脉动。欢迎锁定每周三晚上九点基隆第四频道关心市政自会来。警察节庆祝大会上，市长谢国梁亲自主持授阶仪式，包括模范警察基优警勤区资深基优员警一一上台接受表扬。市长谢国梁勉励全体的警察同仁做好为民服务之外，接下来月份要提升警察形象。最近在七月，基隆也有一些治安上的一个重要事件，我们也期许未来能够跟翁局长、跟李嘉明检察长，大家通力合作，在这个重要的七月关键，不论对内对外，不管是里子面子，我们的警察同仁希望能够秉持着市府的精神，我们好好的将我们的治安工作，好好把我们的社会事件，跟能够一些相关的我们市府的形象，以及警察同仁的良好形象跟纪律都能够维持得当。包括一长童子伟、基隆地检署检察长李嘉明都亲自颁奖表扬基优员警，期勉员警做好治安平稳、交通顺畅的目标。警察局在翁局长的带领之下，举凡打诈、扫黑等治安工作均获得非常好的成绩，交通工作上则透过适度执法改善交通环境及交通安全宣导工作，显著提升我们基隆市的交通品质，还有在为民服务及行政协助的工作。此外，除了表扬活动之外，警察局一楼大厅还有习物义卖会，市长谢国梁在逛摊位时也自掏腰包购买物品，一起做爱心庆祝警察节。我们基隆市警察局也本于取之于社会以及回馈社会，平常社会有很多的资源支持我们，但我们也希望利用这个有意义的节日能够回馈社会，所以请我们的同仁把他平常的物品他用不到，但是他可以捐赠出来做爱心，所以我们举办了一个习物义卖活动。习物义卖活动希望透过这个活动能够抛砖引玉，对我们社会的需要支持的力量能够给予协助。这都新的啦。警察局义卖活动受到热烈回响，总计募得440件物资，卖出了356件，义卖所得将作为爱心公益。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蓝蓝的大海中出现一只黑色不明物体，仔细看，竟然是一只海豹，让船长超惊喜，赶紧拿起手机记录。中午11点的时候看到的，旁边怎么有一块物在那边，要爬上我的船啊！我就赶快拿手机把它拍起来。啊，游出去以后啊，再经过10多分钟，又回来一次。从来没有在这种海域看到这种东西。怎么说？哎，我觉得这个海豹的东西，不是我们热带的动物啊，那应该是在寒带啊。
小海豹时不时探探头，拍打着渔船，仿佛是想上船一样，呆萌的模样一点都不怕生。围绕在船边长达20分钟，就连从事渔业超过半个世纪的老船长也说，解锁人生第一次。我很吓一跳哈，居然挖掘海豹出现在台湾的北部海域，这是非常非常的难得。然后而且因为一般这种海豹大概最多出现在日本的海域，然后会出现在台湾北部海域，算是一个相当罕见的现象。而且这件事情最特别的是，林信勇船长他是一个很用心的船长，他不止把他的坐标啊，然后他写下来，然后另外他还会拍他的照片还有影片，那这个就是一个最佳的公民科学家的一个方式，然后他所记录的资料，未来对台湾有关于海兽的分布资料，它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贡献。中华鲸豚协会初判落单的海豹可能是斑海豹幼体，虽然去年屏东蓄海也曾经出现海豹踪影，不过对于台湾气候来说确实很罕见，这一次小海豹意外来访也成了北台湾难得一见的奇景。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我过一下哦。大批民众有秩序的排队要领取端午爱心物资，再往前走。志工们忙着分配物资，有面条、饼干、泡面等，其中每一户都可以领到端午肉粽，让民众袋子装得满满的。今天是薄荷关怀协会所举办的这个端午送肉粽以及物资的公益的活动，那我们希望可以透过这样的活动传递给我们一些帮助的家庭，可以过到端午节的气息。那本次共计发放100份的物资，每户是6颗粽子，共计600颗的肉粽，我们希望可以将社会大众的爱心继续传递给社会大众。薄荷关怀协会食物银行结合了市议员陈仪、松山慈幼宫、蒙甲龙山寺、台新金控等单位，在端午节前夕举办了百粽送温馨、粽粽有祝福端午爱心活动，总计有100户信义区的边缘家庭受惠。薄荷关怀协会长期照顾我们基隆市的低收户，那今天有一个百粽送温馨、粽粽有祝福的活动，然后也邀请了所有我们基隆市的需要帮助的家庭来领物资跟粽子。那非常感谢薄荷关怀协会长期照顾我们基隆市的低收户。那诚意未来呢，也会媒合更多的资源，然后来一起帮助弱势的家庭。薄荷关怀协会表示，这次的物资市价大约26万元，希望在端午节前夕一起关怀这些边缘户，让他们不会感到孤单。记者黄少明就用报道。以上就今天的中嘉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标股迈向财富自由，欢迎你，让我带你走向成功。哦，跟着老师就赚了10万哦！我刚赚到人生第一桶金啦！注意，这边有个新的投资标的，50万包你吧，只有10个名额。我要加。网络投资陷阱多，稳赚不赔是诈骗，欢迎拨打165反诈骗专线查询。Ladies and gentlemen， 频道一百 A 不到5秒钟，但是一出门我就看到阿妈要去拜拜，阿伯要去买菜，超跑油门我也只能轻轻的踩。学校附近五阴拉郎，医院周边五老寡郎，人车拥挤处五探假郎，五号字行啊靠五单处来郎，整条路拢感人。特定区域小心，减速随停，让爱随行。
住在旧公寓三楼的陈奶奶，每天都在阳台边与邻居们打招呼，因为爬楼梯已成为她出门的障碍。社宅包租代管 4.0 以屋换屋，可跨县市服务，让长者生活更便利。包租代管333，方便行，安心住。